是小妹妹。耶！嘿，在那里哦，好。好的。哎哎哎！找到了，抓到了，抓到了，抓到了！抄家了，抄家了！该抄家了，该抄家了！哎，我卡点，没事没事。跟踪他的时候最好保持一段距离。有有有，除非他抬头，不然他是不知道我在哪里的。我们把画面调正，这样就比较不会晕了。所以一般人行走在路上，是不会抬头的。只要他不抬头，没有办法知道，我就在这里啊。哎呦！对啊，希望他可以带我们到货物的地方。跟踪，跟踪，跟踪，跟踪。史上最会跟踪的女孩。哼哼，哼哼哼哼。发了 key， 发了 key。他要去哪里？你要去哪里？上面有得刺欸，我要跟丢他了。不会不会不会，他在这里，他还在，他还在，没跟丢，没跟丢。我只是吃个东西而已，没有那么容易跟丢。哎，画面内一定要一直有他。可以可以可以，似乎保持了警戒，他又不会抬头。外星人，我在空中看着他，在这边玩，有没有？他下了，他下了。总理抓许多没办法抓到东西。哎呦哎呦，货物就在那里喽！躲起来，躲起来，躲起来。不会不会，还有看到，还有看到。你在讲什么？悄悄话，悄悄话。走啊，走了。哎，对啊，警告他一下。Hello。家主，哦，所以这些人都不知道。他往下，他往下走，他往下走。喂，外表看似好人，背地里却做一些坏事。我没有得吃先偷吃。我马上回来。要跟丢了，要跟丢了，没事。他是不是回头？没事，没事，没事。好险，好险！哎、欸，掉下来了。走到哪？走到哪？对对对！哇，这里超隐秘的，这里。没有没有，我们这样子就不会跟丢了。哇哇，跟丢了，上下颠倒，我就忘记了。啊，再次再次，对谈。喂。
马上说三 D 晕，不会不会不会，一般人不会看天花板，我刚刚那样子他才不会发现。真是好险！你看他非常非常的警戒。我们唯有这样子。啊，他左看右看，想不到我在你的上面跟踪着你吧，不知道你还想说，哇，那个 NPC 好厉害哦，上下颠倒的走，哇，那 NPC 太 OP 了吧。原来我们这么近。在哪里呢？你找不到我。颠倒世界。哦，走他们的藏身处喽。学识厉害，还有啊，被包围了。让他们飞起来，落入他们的陷阱。学识厉害，学识厉害，这是 Do you Do you Lay back Lay back。 天哪天哪，喂哦喂哦，好可怕，救命啊，一群大男人欺负小女孩，好可怕，救命救命救命！哎呀，哎呀，哎！这里的村民也在帮助他，我们流鼻血了。他们才是小偷！有钱人又不缺他们。他们做的是生存的必要手段。老易，别动！死掉！政府的，他们算是贫民窟啊，所以他们被迫一定要这样子。哇，直接挡住！镇压的士兵救 Kumbo， 救 Kumbo， 好可怕，好可怕！镇压的士兵啊，好多好多，好可怕！救命！救命！我只是小女孩，不要！救命！在哪里？这恐怖，这恐怖！哇！救命！救命！你有被抓了吗？我是抓人去打他。喂！哎，我自己。喂，没有得抓了吗？有没有得抓？好像真的没得抓了。我们现在闪避一下他的攻击。哇、哦！在那边干嘛？住手！住手！持续的破坏。有没有？有他，他快爆！还要不行了，行，呜、大爆炸，大爆炸，撤退，好恐怖哦，他欺负弱女子，这挺有机会看到胜利的一方 ，C， 对啊，确实偷了。抱着武功是这边穷人的救星，而理应维持和平的驻军士兵却不惜人命打着目标。我哥刀切似乎是找到了，却无法阻止这样的被交出去。另外有东西要给他。手表有手真不可靠。哦，嘘。
送给他们一堆矿石，嘿嘿。啊！我辛苦赚来的矿石都捐出去了。啊，其实也还好啦，依照我们的能力，想多少有矿石就有多少矿石。正在亏钱而不是赚钱。哦，老佛。对啊，我随时都能再去采啊。哦呀。哼。对呀、啊，他们好可怜哦。这边的总督府到底在干嘛、欸？我们推翻他们啊！呵呵呵。理想喂不饱我们的家人，我们也没有余力救济别人。Range Blibla。Oh shit！ 啊，他身为管理者，他一定只能这样啊！我们是自由的女孩，所以我们没有任何的枷锁。所以我们可以去推翻，交给我们。重力引擎里面有个裂缝。啊！太久了，仔细检查。嘻嘻。OK。呵呵，担心超多。就是。C。结果武功成员是真的是正义的，那也不算正义啊，他们也是用偷窃的方式来做啊，对啊，就是官逼民反啊，民不得不反，嗯、啊，没有什么啊，这个太复杂了，太复杂了。Hello， OK， 哦呀，哦呀。我也不想，气呼呼。这边有个任务是不是？咻！支线娃娃。之后所发生的事情，与我过去所经历的有关。啊！什么神秘的事情呢？C C， 天使，你洁白的翅膀真是漂亮。嗯、不要这样子 ，C C， 把鸟舍打扫干净。好吧，门开了。有一只偷走了。我的老天鹅啊，别跑啊！好可爱啊！啊！我的老天鹅！哎呀，我的老天鹅掉下去啦！啊！我的鸭子！呀呀呀呀！抓到了，抓到了！是鸭子啊！飞天鸭鸭！哎，其他鸭子也开始逃跑了。鸭子把天使拖着，好，追捕鸭鸭，有六只鸭鸭，好，碰到鸭子会自动追捕。鸭子在哪里？我们这群飞鸭鸭，哎、欸，好像看到一只哦，想走，鸭鸭，哼哼哼哼，还有哪里有？丫丫，我们绝对不可以放过我们的午餐、我们的晚餐、我们的宵夜、我们的早餐。哎，丫丫在哪里？美味可口的丫丫，应该不会跑到太远吧？哎，丫丫呢？感觉已经跑到很远了，这里都没看到啊。丫丫去哪了？大家有看到吗？各种看哦，不能逃过任何的丫丫。嘿咻，丫丫在哪里？嗯，嘿，你有没有看到丫丫？哇，他马上逃走。哦，
会不会有鸭鸭小偷呢？感觉他已经跑到整座城市了，我们要可能要找远一点了。有看到看到，果然鸭鸭就是你，找到你了。嗯。